根据中央气象署发布的讯息，6月17日因对流云系发展旺盛，亦有短延时强降雨，中部以北、宜兰、花莲地区及南部、台东山区有局部大雨发生的几率，请注意雷击及强阵风，山区慎防坍方、落石及溪水暴涨，低洼地区慎防积水。中午前后高温炎热，花莲县为黄色灯号，请注意减少户外活动及劳动，避免剧烈运动，注意防晒，多补充水分，慎防热伤害。因西南风偏强，上午至下午，新北市、桃园市、新竹市、新竹县、苗栗县局部地区有平均风6级以上或阵风8级以上发生的几率，请户外工作及活动的民众注意路树倾倒，以及不坚固建筑或定置物被强风吹落的碎片。新头条新闻地方中心综合报道。